SubwaySurfers，就是以前是有玩过啦，但是就是没有拍过。我知道我很久没有出影片了，你知道不？啊，你们一定知道啊！我这样久没有出影片了，我就是今天就是心血来潮来出一个影片，就这样咯。啊，不然你要怎样？哎，爆！啊，我发现了，哎，不可以了。然后这是我download，这样久没有玩download来第一次玩，就是超棒的，没有啦，算烂了好吗？1000分你也敢说？哎 ，RIP 耳机使用者。然后现在就是来 connect Facebook 了，然后我们现在先暂停一下子。OK， 现在正在 loading， 然后现在就已经授权了，耶！然后我的分数就是很低啦，我很烂啦，check it out。哇，1个小时，虽然讲老子不稀罕呐。哎，干嘛出广告？广告等下我会打蒙掉，你知道吗？不可以出广告的。然后就给你们看一下我的成绩的，就是我的成绩也蛮低的。然后就是给你们看一下我的人物那些的。除此之外我都没有了吗？我记得有超多的呀，都不见了哦。唉，都不见了我的人物怎么办？算了吧。我记得我以前玩的超厉害的。那现在不见了就算了吧。那些东西不见了，那么就算了吧。我记得以前是用这个的。那么一样的话，算了吧。然后就来开始喽，不用冲啦。装逼的下场，7分钟了。而且你们知道为什么我每次都会放那个声音吗？第一个原因就是影片太长了，简短一下。然后第二就是我觉得声音也是蛮好听的啦，所以我就放这个声音啊。啊，不然我要放哪一个声音呢？你要我放那种色色的吗？不可能在我的频道出现 ，OK？ 可能的话我都给你啊。是什么？你们知道的。最讨厌了。乘2。算了吧。哎，打广告我不可以给你们看广告了，又要打蒙了，你知道吗？又要打蒙了，不可以给你们看到了。所以，我决定了，
然后我就是来看一下我的道具 ，OK？ 我的道具，哇，全部变零，非常的好。哎，不是啦，啊，这边就是这边了，全部变得非常的厉害，从5格满变到0格，超厉害的，连我都佩服了，我告诉你。哎呀，超闷的，然后就跑过去啦。哦哎 ，Hello Red， 就是用完过后会有冷却时间，等左下角的那个标志不见，你就可以用了，你看啊，标志在闪着吗？现在是不能用火了，然后标志一不见就可以了。对不对？我说的对不对？我觉得啊，建议啊，做游戏啊，都是你就一直用滑板吧，因为滑板就可以这样，功能就很好，你知道吗？OK， 我们今天的影片到此结束。哎，又在有广告！我一直按到，现在我很不爽。他的声音还超大声的，又要打蒙了，你看看。对不起各位，其实影片中我有删除掉3个广告，我不小心按到啊，各位。我们下期见，我老也10分钟了，不知道要 edit 到什么时候哦。好了，拜拜了，不要讲废话。